每天一个健康小知识，大家好，我是君君。很多人在睡觉的时候都有打鼾的情况，打鼾是由舌体肥大、睡姿不正确、过度劳累等原因造成的，其中肥胖者更容易有这个问题。今天教大家按摩2个地方，帮助改善打鼾，让人睡觉更安稳，提高睡眠质量。第一个曲池穴，它的位置位于肘横纹外侧，手臂弯曲，肘横纹外侧端凹陷的地方，一般用食指按摩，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加速血液循环，泻胃火，去肺热，对于人的消化系统、血液循环系统等都有改善作用。利用曲池穴去肺热的同时，来平复呼吸，缓解打鼾。第二个丰隆穴，丰隆穴是足阳明胃经的络穴，在我们外膝眼与外踝角间连线的中点，距离筋骨前缘外侧 1.5 寸的地方，这里就是丰隆穴，它是调理脾胃的重要穴位，具有和气胃、化痰祛湿的作用。坚持按揉这个穴位，对于肥胖症状以及打鼾等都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有打鼾情况的人群可以每天坚持按揉这2个穴位10到15分钟左右，长期坚持下来会发现脾胃也好了，打鼾症状也有所缓解。好了，本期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有问题私信或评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